下界。外公这次怕是真不行，以后保护不了你。不准乱说，你会没事的。爸爸，你看我编的小辫子，我终于编好了。你看，嗯，好。外公，你为我和妈妈做了这么多的事，我都还没来得及报答你呢。我要带你去好多很好的地方，还要带你吃好多好多好吃的，你一定要好起来了。你是总是好孩子，外公有你这么孝顺的孙女，我这辈子知足了。你还答应过我要教我经营戏宫，外公最讲信用了，你不准反悔啊。这回舍得离开我和妈妈呢？爸爸，你要说话算数，你答应我，你编好小辫子就要奖励我的。行。嗯。行。你保证。小鱼，外公，您放心，小仙阿姨，我以后一定尽我全力去保护他们，去找。